Hello， 欢迎来到其实你应该，我是 Dandy。今天聊聊其实你应该了解 Netflix 混沌少年时，探讨青少年非自愿单身心态影响。最近有一部新上架的英国影集叫做《混沌少年时》，这个剧集呢，它是聚焦在青少年犯罪，那它引发的不管是家庭、校园，或是他自身那个心态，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呢？短短的4集，它就聚焦在网络的文化啊、家庭教育啊，还有青少年心理健康的这些思考范畴。那不仅是你知道4集看似很短，但它的这个拍摄手法、剧本也好、演技也好，都超级厉害。我个人就是一天真的就把这4集看完了。那稍后来讲一下这个《混沌少年时》呢，它的英文叫做adolescence， 就是青少年或是青春期这个意思，它的名字是取这个名字，那中文翻译成所谓的混沌少年时。短短4集，那它的拍摄手法呢，每集50分钟，每一集啊都是一镜到底。他那个一镜到底呢，我当初就是先在 Thread 上面看到有人在分析说，他这个真的是一镜到底吗？还是说有些你知道所谓的一镜到底，他是用一些分镜来避开一些镜头，然后把它串在一起。但我看这部剧的时候，我真的很惊讶是，他没跟你开玩笑，他真的是一镜到底。因为我看到他幕后拍摄有一个桥段是女学生在过马路，那原本都是平视在拍这个女学生，结果这个镜头突然就飞起来，它不是简单那种机械式的，比方说那种云梯车的那种高度3-4层楼，没有它飞超高的，然后再降下去拍它最后面那个场景。那我本来以为说它可能是卡接，或是可能就2台机器去拼接，没有，我看到幕后花絮是原本是手拿摄影师，是有摄影师手提这样在拍着拍着，他就有个空拍机就飞到他的头顶上面，然后他就把相机直接挂在那个空拍机上面，再接着那个空拍机这样飞起来去拍那个画面。想说哇，真的没有想到这个手法，而且超级稳，画面一气呵成，就你不会看到有断点，就真的是从平视这样就直接飞起来，这个镜头就飞上天空去了。想说哇，这个思考的前置作业应该是非常细致的。那我在看他们后续的访问就会讲说，因为他们每一集就4集，每一集都是不同的镜位，但他的镜位不是死板板的镜位定在某个地方，然后让人这样进进出出，没有他是一直在那个校园里面走动。我看他在拍校园那个场景的时候，是从 A 教室走出来到 B 教室，然后下楼梯到操场，再从操场回到教室里面。从中间呢，他可能就是主角是跟着某个警官，然后再下一个是跟某个女同学，再下一个是跟某个老师，就是这样一直他的顺序跟那个中间的流程是不间断的，台词也是不间断的。就是导演说他这个拍摄手法呢，就是他一开始按下去那个镜头开机之后，到他结束就是拍完了，他也没有要剪接的意思，中间可能就是50分钟1个小时这样子，整个一集就这样拍完。所以他前置在彩排说那个走位啊，到底要怎么闪过那个人啊，人群要从哪边进来哪边出去，摄影师要避开哪些角度，他前置就花了好几个月在研究跟排练，说我这样子等一下这样走，这样会顺吗？他每一集就是真的就只拍一次，那可能中间去修一些细节的收音啊，或是色调，就如此就觉得说哇，超级难的。而且中间有好几次你看到那个他们那个台词漏等就是全部都是对话，2个人就是针锋相对坐在那边，你一言我一句，然后中间还要起身换走位，然后那个镜头要怎么转，还要跟着那个人物的背后走，然后或是前面要拍他的情绪，要zoom in zoom out， 都是同个画面，没有任何卡接。这样说哇，他真的是想得很细，这光是拍摄手法就让你很赞叹。刚开始看的时候我想说这个画面怎么会这么久都没有断点，都没有跳接，就看觉得说原来是一镜到底，想说真的是很了不得。而这个剧集厉害之处就是他并没有选用那种很有名很有知名度的明星来演这个角色，里面的那个男主角说实在就是一个新人，超级新人，今年才15岁的 Owen Cooper， 那他就是没有什么大卡司加持，就是靠着这个他的技术这个剧本，然后让大家口耳相传。
里面比较有知名度的应该算是演那个父亲的 Stephen Graham。 那这个故事的简介呢，就是聚焦在说这个小男孩今年在剧中的设定是13岁。剧情一开始呢，就是你看到的那种武警，就是全副武装的警察冲进去这个家中，破门而入，然后就拿着枪告诉他们这家人，就是爸妈，然后一个姐姐跟这个事主，就是个男主角，今年13岁的青少年，叫他们不要动，然后就是要抓他去警局。那他破门而入的时候，这个青少年还躺在床上，被吓到还尿裤子。那大家看着这个第一集的时候，你看他那个父亲很惊恐，然后全家人都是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然后警察只是默默的就是把他说你犯了一个很重要的罪，然后我们现在把你抓去警局。他也不跟他讲，你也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你刚开始看想说到底他犯了什么滔天大罪，要全副武装的警察冲进去他家，然后把他逮捕，看起来就是个小孩子的样子啊。那这个故事前面就是你会感觉这个青少年就是无辜的，因为他不管是在警察问话，或是他爸妈问他说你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到底犯了什么案子，他都坚称自己是无辜的。但就是随着那个剧情的铺展，中间可能有一些什么专家，什么心理咨商师跟这个小孩子在对话，他慢慢的过程中你发现说，这小孩子你看哪边不对劲，不如你前面所看的，不管是老师同学都说他是个乖小孩啊，他是个很聪明的学生啊，读书很好啊，或是父母也觉得说他没什么问题啊，他乖乖每天待在家里面玩电动啊，玩电脑啊，也都不太社交啊，感觉他的社群上面也应该不会有什么很暴力性的发言啊，或者反社会的那个发言也没有啊。但后面你就慢慢的一步一步发现说，他可能不如你所想象。那最终他可能认罪了，然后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就是这个故事的走向。那讲到这边，大家可能会好奇说，这是不是真实故事？因为我一看完之后，我也在好奇说，这该不会是真的是真实故事改编的吧？我看完之后就去查了一下资料，发现说，它的确不是真的有这样的故事，然后把它写成一个剧本，而是他参考了蛮多真实故事去做改编的，像是他的灵感来自于英国的2起犯罪攻击事件，这其中一起呢就是一个男孩攻击女孩，那几个月之后呢又发生了另外类似的状态。那这个编导就觉得说，为什么最近怎么青少年会发生这么奇怪的事情？就是在我们以前的那个想象说，他们就是个青少年，妹妹才13岁、15岁，在学校里面的感情纠纷也不至于要动刀脑到这个伤害或暴力的行为，为什么现在的年轻人或者现在的青少年会有这样的作为呢？然后就深度去研究，发现说，男性愤怒这个问题。那讲到男性愤怒，这个剧集里面也提到了一个词，叫做非自愿单身 INCEL。 那还有关于说什么 PUA 这个词呢，或是像是非自愿单身这个概念其实很复杂，之后如果有机会再用一集来分享。但简单来说， PUA 就是你可能想象得到，它就是会操控你的情绪，或是台湾这边有些 YouTuber 会用所谓的 PUA， 是所谓的 Pick Up Artist， 就之前西兰有拍影片在介绍的那个概念。这种所谓的不管是心理上面的操控，或是说你要怎么去搭讪别人，他在很多青少年界会看很多 YouTuber， 然后他们会倡议这种就是有一点点丑女情绪，带一点那种性别仇恨暴力的思维，认为说他今天的单身，为什么他今天会就是没有女朋友，是非自愿的。这些原因呢，并不是这是他自己的问题，而是这个社会或者这个是女生的问题，他会把这个问题归咎于女性或者整个社会，导致他找不到另一半，导致他没有女朋友。然后严重的话，他就会出现所谓的厌女的观点，会觉得说女人就是贱，女人就是拿来是被糟蹋的，然后就甚至会有暴力倾向。但这类就是所谓的非自愿单身，在这个剧集里面呢，也提到说，这个小男孩他在看社群的时候，他就接触到这类的概念或是类似的搭讪手法的应用，所以他就会觉得说，女生就是要这样被对待啊，就是你如果要搭讪女生，就要去然后挟着她的软肋。这样子剧中的那个受害者女生，她可能就是刚好经历一个不太好的暧昧关系，就是有点被甩的概念。那这个青少年男主角他就觉得说，我看这个概念就是讲说女生在最
软弱的时候是最好趁虚而入的，所以我要趁他在这个就是心态崩解的时候，在分手啊，在疗伤的阶段，我赶快去跟他告白，那他就会答应我，那他也会认为说，我都告白了，我都释出了善意，你怎么可以拒绝？跟他在网络上面看到的资讯，怎么对不上？然后再来就是他刚开始接触这类所谓的 PUA 或是所谓非自愿单身的时候，他可能是怀抱抗拒的心，他觉得说这样的这个心态跟作为其实有问题，不对，他自己也觉得不对，但是他默默在看，越看他感觉越着迷，越看他就是慢慢被灌输那样的种子在他的心中，他也变成那样的人，但他自己没有意识到，他就觉得说他就是要趁那个女生脆弱的时候约她出去，成功几率越高，他觉得这个是管用的，尤其在青少年那个阶段，你可能思考是很单向很直觉性的，觉得说别人跟我说这样对，那我就这样做，你也没有去思考过对方的心态是怎么样，你有没有去同理那个女生的角色？那甚至刚刚讲的那种非自愿单身，现在已经变成一种次文化，在西方国家，很多单身男性可能看了这类的推波助澜的那个 YouTube 也好啊，或是这类的概念，那这类就是所在的一般的男性异性恋者或是白人，他们对女生就是会有那种所谓她是母猪，就是要刻意贬低来操控她，或是借由这种我贬低你，然后来增高我那个自己的位置，在两性关系里面或是搭讪的成功几率。而这个文化呢，就是目前在很多西方国家也默默影响到了这个青少年，那导致现在很多青少年可能也会出现这种作为，或是他觉得这样是对的，但是其实这个造成很多的社会问题，就像是这个剧集里面在探讨的。而且看这个剧的时候，我才发现说，现在那个青少年的次文化，光是 emoji 可能不如你想象这么单纯，然后就是笑就是笑，按赞就是按赞 ，OK 就 OK， 或是某一些特定的贴图，它在背后是含有一些符号或是更多的诠释意味的。那他们在发 IG 的时候，或是在回应别人 IG 的时候，他可能用这个贴图，你看起来很无害，或者说感觉很友善，但是你看到前面的文字搭配上的某个贴图，那个贴图其实意涵者刚刚讲的可能就是他在讽刺你是非自愿单身，但他前面可能是在称赞你。那如果你不知道这个 content 或是背后的这个意涵的话，你可能单纯就一个成年人去看这个贴文，你就觉得说没有啊，很友善的一个发文啊互动啊，但其实根本不如你所想象，就觉得哇，现在已经走到这个阶段了，连我都不知道这件事情。那当然它里面也不只是所在所谓的青少年犯罪，也是延伸到整个家庭里面。如果你今天家里面出现了这样子青少年犯罪的问题，你的父母也要承受来自于邻居或是别人的异样眼光，甚至他自己的手足那个姐姐，她在同个家族长大的，她爸妈最后面是非常的就是内疚，觉得说我为什么会把我的小孩子养成这样子，为什么我的儿子会做出这么残忍的事情，还有他也会去思考说，我是不是教育之中我哪边是骂了他吗？还是说我的那个不关心导致他变成现在这个个性？当然，他也是用了姐姐这个位置来告诉你说，同样的教育方式，同样的家庭，他就是会养出不一样的人啊，所以也是就是告诉你说，每个人他的个性可能就是天生，就是他可能本质上面就是跟每个是独立个体嘛，所以即便在同个环境，同样的方式教养长大，他可能还是会长成不一样的模样。就是告诉说，这父母可能他很内疚，或者他自己在一直不断的自我检讨跟批评的时候，他可能就是用姐姐这个角色告诉你说，其实大家在看那个家庭教育的时候，不一定真的是爸妈的问题，有时候就更就是个别他可能接触到网络上面这种言论也好，或者他吸收的资讯，他的同侪告诉他什么事情，或者他可能被霸凌，所以导致他做出这样的选择，就是人生走错的方向。那这就是这个剧集我觉得好看之处，它里面的剧本的设计呢，尤其是第三集就是所在这个小男孩跟心理咨商师两个人坐在一个长桌，然后面对面在讲话，那个13岁的设定呢，你看到他的那个眼神，他中间的那个情绪转折，刚开始这个男孩可能见到这个心理咨商师，他可能很久没有跟别人聊天，会觉得有点开心，甚至会有点暧昧的语气。他明明就是个13岁的小毛头，但是面对一个成熟的女性，会有那种就刻意要耍暧昧啊、挑逗的那种字眼。那后面你感觉他情绪突然就是会暴怒，或者是他可能想要隐藏一些东西，但是又隐藏不了，不小心讲出一些真话，他要怎么样去修饰？那他那个情绪那更小灯小 key。我想说，这个15岁的小男孩真的演技超好，而且他是一镜到底，所以大家都说是封神。这个小男孩里面那个情绪真的会让你觉得，就是你要闭着气，然后看完这个片段，想说他
会随时就突然发疯，或随时就是突然暴怒。但这个里面这个女生的接球一来一往，就是男生丢出怎样的讯息，他要装了我很专业，但同时他内心要很害怕，他其实是看得出恐惧的，但他又不能够彰显他的恐惧，因为会削弱他的权威。同时他也知道说，哇，他讲出来的事情其实就是等于是认罪了。这个过程之中的那个针锋相对，跟那个小男孩的情绪转换，我觉得非常厉害，所以他在很多的那个影评的频道的分数都非常的高。那推荐给大家这一部影集叫做《混沌少年时》。这边要来分享呢，就是最近我在社群上面看到清新福泉呢有一款饮料叫做绿加红，成为了咳嗽的救星。因为有网友在分享说，最近呢他去清新福泉发现有一款饮料叫做绿加红，就是无糖绿茶加红茶，那糖度可以选3分糖或半糖。那他说选择温的效果最好。下面引来很多网友的跟风跟分享说，的确也自己觉得喉咙有点不适痒痒的，然后喝了之后发现的确有点止咳的神效，但是说感觉自己觉得有一点功效，不是说它是可以当感冒药，只是说喝完之后的确有一点舒缓，所以大家就是现在有点去买这个东西来喝看看。那大家有专家在聊了，因为红茶跟绿茶里面含有所谓的茶多酚跟抗氧化物质，的确是可以就是具有所谓的抗发炎的效果，但是只有一定程度，你可能真的感冒还是得去看医生。那这个讯息就是分享给大家，如果你最近喉咙有点不舒服的话呢，不妨可以去清新买看看红加绿这款饮料，推荐给大家。好了，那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关于今天的主题，你有各种意见看法、疑难杂症的，欢迎到 IG 或是 Threads 跟我做互动咯。就是今天的其实你应该，下次见哦。